边游泳边看到马特湖的风景，那座位区这边就可以看到外面我们的房间，非常棒。今天我们准备要前往策马特，那现在是尖峰时刻，所以刚才二等舱的座位全部都爆满，晚一点来的都需要站在走廊上面了，所以我们决定到餐车这边来。那餐车这边还有一些空位，那只要你点一杯饮料，你就可以坐在这边。啊，这个是餐车的菜单。啊，它这边有这种早餐的套餐，6.8块，有一个可颂，搭上任何一个咖啡都可以。后面还有一些餐点啊，然后饮料和酒之类的。那我点的是巧克力牛奶，它这边给的都是这种热的牛奶，然后巧克力粉或者是巧克力要自己加进去。我们来喝巧克力牛奶。前面那边是图恩湖，非常漂亮的一个湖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从 Visp 前往策马特。在这边一路上都可以看到这种河流，还有巨大的石头。冬天山上有很多雪，这些河水都是从山上雪融化流下来的。在我们成功的抵达了策马特。下车之后就来到一个小广场，这边有一些小摊贩。那因为我已经有订了一个饭店，所以现在就先走路过去。那虽然是都是雾，但是策马特小镇里面还是非常的漂亮，小木屋，然后屋顶上有雪，这边也有两只马，两边有很多卖精品的店。这是马特洪峰的麦当劳，旁边有一间佩纳海，左边是浪琴。走去饭店的路上很漂亮，两侧有木屋，正前方有雪山。好，我们要住的饭店就是那一间。这间饭店其实相当不错，它有室内的 SPA， 然后旁边就是河流，非常舒适的环境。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住的饭店，这边是餐厅，然后下面有个大玻璃窗，那边就是 SPA 的地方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的房间，非常棒，一个双人床，然后这边两个单人床，然后还有非常棒的阳台。我们出去看一下，哇，非常棒！这个阳台可以看到整个河景，然后如果马特洪峰有出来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得到马特洪峰了。如果你正在计划前往瑞士自由行，看到很多想去的地方，想去热门的景点，想去深山秘境，但却发现瑞士的交通很复杂，不知道怎么安排，又不想踩雷，现在我提供免费的15分钟咨询，还有客制化的行程规划服务，为您量身打造最适合你、最符合预算的瑞士自由行。那详细的链接放在下方资讯栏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饭店的桌子有敷了好几颗马特洪峰的巧克力，然后还有一封信，他会写我的名字啊，欢迎我来这边入住。很多欧洲的饭店都不会附拖鞋，不过这间因为它是 SPA 的饭店，所以他会附一双拖鞋。刚刚入住完饭店，现在先到饭店外面街上这边走一走，那前面那边有可以打曲棍球的地方。我记得这边夏天的时候应该是网球场，半年前的时候来过这边。他没有雪靴，他的雪靴已经坏了，所以来迪卡侬这边看一下有没有好的。策马特这边最盛行滑雪，所以这边有很多的缆车。刚刚的马在这边休息，可能刚刚载了客人来。从饭店走出来，旁边这边就是老城的地方。那在老城的入口有卖热酒。那从这边走进去就是老城的地方，然后在这边也有一个可以喝水的。这个看起来是16世纪的猪舍，16世纪的猪都住在这种木头的屋子里面。走在这里面，就好像来到了古老的年代。这些老屋里面还有一些人在经营这个酒吧。刚才去买了一条泳裤，现在去饭店的这个 SPA 还有泳池的地方。现在我来到泳池的地方，原本以为担心，现在是冬天，外面下了雪会很冷，但是因为这边旁边有桑拿，还有蒸汽室，所以这边其实非常的热。哇，这边实在太棒了，前面都是雪地，可以看到那边非常漂亮的雪。然后这下面是应该是热水吧，我来摸一下，常温，有一点点温度，但是没有很热。这个景实在太赞了，这个地方配上前面的雪景，天气好的话还可以看到马特洪峰。这个泳池真的非常的漂亮，超级大面积的落地窗，
可以边游边看外面的这个雪景，但是这个水池的水温度老实说有一点凉，我刚才跳下来先来回游了三趟才没有那么冷。那到了晚上这边会开灯，这个 SPA 的浴缸这边会变得很厉害，全部都是蓝色的灯泡，然后外面还有一点点阳光，这样看起来非常漂亮。哇，现在真的太棒了，边游泳可以边看到马特回波。这个饭店的优势真的太厉害了，来策马特一定要来住这间饭店，五星游泳池。好，游泳池上来这边就可以躺着休息的。那我刚才泡完澡，然后去洗了一下澡，现在在桑拿间这边。这边是可以躺的，然后你要坐的话，要拿一个毛巾。啊，我来浇一点水，浇到这个石头上面了，这边水汽就比较多，好加热。因为这边其实有蛮多的饭店都有游泳池，那但是不一定每一间都是可以看得到马特洪峰的，有一些是室内，有一些是室外。如果你是怕冷的人的话，就比较适合选室内。那这间饭店呢，是目前我觉得非常满意的一间饭店，而且这间饭店服务也非常的好。我们入住的时候，他就会跟我们介绍所有的设施啊，要去哪边，给我们地图。那刚才在爬山的时候，刚好也遇到一个工作人员，他可能刚好回家，那他就跟我们讲话，马特洪峰出来了，赶快看。那从游泳池那边出来，这边有冷水可以喝，那也有温的水果茶可以补充水分。大家早安，然后现在到饭店这边来吃早餐，可以看到这边有非常丰盛的面包、cereal， 还有一些水果跟起司火腿，这边还有烤面包，这里还有新鲜的果汁。那这边风景非常漂亮。那座位区这边就可以看到外面的河流，然后天气好的话可以看到马特洪峰。今天的天空非常的棒，完全没有一朵云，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马特洪峰。大家看这边，有没有看清楚？我们刚才点了三杯的咖啡，那还要附两壶的牛奶，来倒一点咖啡。对，加一点牛奶。然后我刚刚去拿了一点 cereal， 加上牛奶，然后吐司，然后点了一个煎蛋。那边还有果汁，我喝的这个是综合果汁，拿了一些火腿，还有一个可颂。现在马特洪峰露出来了。在雪地森林里面爬山，这边就是精品街，连餐厅非常漂亮。